听着看着那一些，画几个小的影片，音乐糟糕的音轨，得到的点阅却是好几百倍，好累，真的好累。其实不想和别人比对，或许我的罪就是嫉妒，总是在作祟，流量和关注无所谓，这样说是骗谁？一消耗可能是败类，但能填饱自己的胃，难道太在乎是非，只能到头就睡，当作我的才华不配，不配得到安慰。我想我可能不配，不配这个世界，不懂人性，不懂自己，不懂规则，不懂一切，没人看见，还是付出每一个人，选择怪罪这个世界，或是怪罪自己太废。可以嘲笑我的崩溃，这样至少算是有人陪，不用自己面对自言自语的身心疲惫，甚至没有勇气虚伪，害怕被揭穿是非，粉碎让一切功亏一篑。虽然没什么积累，恶人烧得发黑，却有勇气与全世界狠狠作对，他根本也无所谓，达成关注的里程碑。我不但心灵很脆，还很可悲，选择做好人只是因为害怕针锋相对，害怕惩戒，害怕罪。我想我可能不配，不配这个世界，不懂人性，不懂自己，不懂规则，不懂一切，没人看见，还是付出每一个日夜，选择怪罪这个世界，或是怪罪自己太废。试着怪罪世界，而不是我的才华不配。我试着怪罪世界，而不是我的性格卑劣。我试着怪罪世界，而不是我的方向不对。我试着怪罪世界，我试着全都推给世界。我想我可能不配，